啊，嫂子在家呀。小野来了。嫂子，这是我和强子种的有机蔬菜，我送点来给你们尝尝。放这吧。好。嫂子，我今天来找我哥有点事儿，我哥在家吗？在家。他哥，小野来了。小雪来了。哎哥，来这边坐。好。来，家里都还好吧？还好，都还好。这么久不来，真没啥好事。你这回来是有什么事儿吧？哥，我有什么事儿你就直说嘛。哥，最近强子不是刚弄了个大棚蔬菜嘛，我们又多弄了几块地，就是钱不够。我这次来就想问问你，你能不能借点给我？